外媒评论呢，去美元化是全球金融的自由之路。这期来说是这个事儿。全球金融和贸易体系长期以来呢，被美元和美国控制的交易系统所主导，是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形成的所谓国际秩序的一部分。但是呢，随着美国政府把美元武器化，动辄对所谓的敌对国家进行制裁、限制，甚至是完全禁止其使用美元，越来越多的国家意识到依赖美元呢，并不是一个好的选择。美国在俄乌冲突爆发以后对俄罗斯的制裁，将俄罗斯的主流金融机构全部踢出 SWIFT 银行结算体系，一些西方国家甚至冻结俄罗斯的资产，直接引发了全球的去美元化运动。这与美国当局的战略意图是完全相反。美国政府将美元武器化的所作所为，正在让自己成为孤家寡人，金砖国家和更广泛的发展中国家正在加速摆脱以美元为基础的贸易和金融体系。然而美国的一些政客似乎很不甘心，比如臭名昭著的访华政客美国佛罗里达州的参议员罗比奥，最近呢向美国国会提出了一项法案，主张惩罚去美元化的国家，以阻止任何国家的金融机构去美元。该法案呢被称为制裁规避预防和缓解法案，要求美国政府制裁一切使用中国的 CIPS 支付系统、俄罗斯的 SPFS 支付系统以及其他企图替代 SWIFT 系统的金融机构。罗比奥呢并不是唯一提出类似主张的美国政客，美国总统的候选人特朗普的经济顾问团队也正在讨论如何惩罚那些积极摆脱美元的国家，要制裁那些使用美元以外的货币进行贸易的盟友和对手，违反者将受到出口的限制、加收关税和货币操纵指控等一系列的惩罚。但是这有用吗？最近呢，香港的英文媒体《亚洲时报》发表分析文章，指出美国政客的这些抓狂的形象根本不会起作用。文章认为呢，美国的政策制定者和金融专家几年前对所谓的去美元化的趋势完全不屑一顾。他们认为美元在全球约 80% 的金融交易中使用，没有其他的货币能够与美元相提并论。俄冲突爆发以后，美国对俄罗斯实施的金融制裁成为一个转折点，全球去美元化的趋势迅速的扩大，到现在已经是不可逆转。今年5月，东盟宣布计划将其跨境贸易去美元化，转而使用当地的货币，这一消息基本上被所有的西方媒体所忽视。但是东盟是由10个国家组成的，总人口将近6个亿，这是一个庞大的贸易集团，其他绕过美元体系的方法还包括易货贸易，伊朗和泰国正在进行以粮食换石油的交易，而巴基斯坦也开始与伊朗、阿富汗和俄罗斯进行易货贸易。中国呢，正在伊朗建造一座很先进的机场，伊朗准备用石油来支付应该付给中国的费用。外媒认为美元面临的最大挑战来自金砖国家组织，金砖国家组织呢正在迅速地成为世界上最大的经济集团，中国是世界大多数国家的最大的贸易伙伴，也是金砖组织的支柱国家。随着中国逐步的推进去美元化，其他的贸易伙伴可能会在不同的程度上效仿和跟进，全球去美元化的趋势无法逆转。最关键的原因是在于美国霸权的衰落、石油美元的崩溃和美国的国债癌症。美国对全球金融体系的控制可以追溯到1974年，当时美国政府说服沙特阿拉伯石油出口仅用美元结算，这个协议是在1971年美国尼克松政府决定美元与黄金脱钩，造成布雷顿森林货币体系崩溃之后达成的，为美元呢又找到了一个锚点，从此美元成为全球的储备货币。这个协议要求所有石油进口国保持美元的储备，而石油出口国则将挣来的美元投资于美国经济和购买美国的国债。但是随着海湾国家开始以其他的货币出售石油，这个锚点松动了。更糟糕的是，美国国债已经突破了35万亿美元，占美国 GDP 的 120%。今年美国政府需要支付的国债的利息将超过8500亿美元，可能超过国防开支和社会保障的开支。如果美国不进行重大的调整，国债的还本付息将在几年内挤占美国政府所有可以自由支配的收入，甚至还付不起利息，这导致全球各国都试图摆脱对美元的依赖，以规避可能的风险。美国霸权的衰落使得美国政府无法阻止这一趋势的演进，因此很多的外媒认为未来我们将看到越来越多的国家达成本币贸易的协议，金砖国家组织甚至有可能在某个时候推出交易货币。全球金融体系可能会分为三个部分，以美元为主导的传统贸易体系，各国之间的多货币贸易体系，以及金砖国家主导的交易体系。美元体系将与其他的两个体系并存，但是美元很可能是世界上最后一种储备货币，地位将大不如从前，这正是我们所期望的局面。